妈妈又该买新玩具了，可爱玩切水果呢。啊，切的好不好？切水果呢，跟妈妈呢。这个青菜，大锅这是生菜，你吃不吃？吃，有点感冒了。整点小纸壳，攒点纸壳，买2根黄瓜吃。菜越来越贵了，卖这点玩意儿就不一定。上次卖30多呢。啊？上次卖35，能买1斤肉差不多。妈，这么快现在给我断门，再给点。哎呀妈，这吃呢。今天停水了，还做俩菜呢，停1天了。他姥还蒸鸡蛋糕呢。就是的，比咱们强啊！哎呀，多的吃的。香不香？大伙多吃点啊。有点感冒了，这状态不像感冒哈，精神状态就是好。不像有病样。不像有病样。啊，看着谁了？看着狗狗啦？那狗领养那没狗。哎，不可以，大锅弄。哎，走。打泡泡啊！小样的，离那狗远点，过来。妈妈，你等一下，看能不能等会儿，稍等一下啊。哎呀，这大泡泡！哎呀，这泡泡真多呀！他玩不了，你必须得这么来。就是我给他玩嘛。妈妈给你整来。你要玩你试试吧。哎，这可以吹的。哎妈，这身挺帅呀，姑娘，挺好看的。快来，小朋友都来了，快打泡泡，快！哎，打泡泡，哎，吸粉了，看着吸粉了，吸这么多粉，吸4个粉了。公园的票会给的。走吧。有点黑了，到这块儿太塞车了。慢一点啊，有沙子，慢一点。哎呀，小心！那有沙子，它就滑。爸爸给你处理一下。不用处理了，你们看它吧。上。对，探索。妈妈在这里。走吧，大宝。Hello。探索，从这儿滑下去。我们从这儿。小朵朵，滑下来吧，妈妈在下边等你呢。真棒！滑，哎呀！哇，快不快？我后面呢。好快呀，是不是？我后面呢。爸爸在后面啊，爸爸在那儿呢。你爸爸给我公寓拿沙滩玩具了吗？